我叫黄顺发，我是Bedok North Fried Oyster 的摊主。我在 restaurant 那边已经做了整20年，所以我用我的经验来做主这个蚝煎。我这招牌菜是这个蚵仔，是因为我用特制的辣椒，还有特制的鱼露。我会准备我的蚝煎是放油、放粉，然后放我鸡蛋，然后煎到外脆内软，放我的制作的辣椒，还有这调味的特别的调味，然后放点葱，这样炒就可以了。我的重点就是我的食物材料要新鲜啊，顾客吃了才会再回来。我们参加这个 GrabFood 是为了方便顾客能够在家里或是在办公室享受我们的美食。我在这边有18年了，我的家人、我的太太啊、我的孩子也来帮忙我，我也是很感谢他们。他们得到了米其林，他们也是很开心啊。Coconuts TV.